一具月球上的肢体，一桩五万年前的悬案，一部科幻与推理的融合之作，一部不可错过的科幻小说。今天读书与您分享《星之继承者》。读本好书，听段故事。大家好，我是尹颂。科幻小说的美感来源于科学的想象力，而推理小说的美感来源于逻辑推理和解谜之后恍然大悟的快感。那么有人要问了，有没有一本书能够把这两种审美体验融为一体呢？今天向大家推介到的推理科幻小说《星之继承者》正是这样的一本书。这本书呢，是英国科幻作家詹姆斯·霍根写的。霍根在写这本小说之前，只是一个寂寂无名的销售员。他是因为看了世界科幻巨头阿瑟·克拉克的《2001太空漫游》，和同事打赌，他说自己能写出更好的结局，于是就有了这本《星之继承者》。没想到的是，这本处女作让他一举成名，甚至登上了《纽约时报》的畅销书榜单，成为了职业科幻作家。值得一提的是，这本书的日文版在日本取得了加印100次的神话级销量，而2021年引进的简体中文版上市2个月，销量就快突破10万册了。可以说，2021年科幻领域的现象级畅销书就是它。那么这本书为什么如此吸引人呢？作为一本科幻小说，它得到了阿西莫夫和克拉克两位世界科幻巨头的积极赞赏。阿西莫夫甚至说，这本书足以让克拉克让点位置出来。同时，他又能冲进世界本格推理100强的榜单，和众多的大名鼎鼎推理名作一较高下。日本著名推理作家金村昌宏就曾评价说，这本书虽然说是科幻小说，但绝对也是独一无二且精彩绝伦的推理小说。真不知道作者是怎么想出这么多谜题的，这是此生必看的一本书。而像小野不由美、陈浩基等知名推理作家也表达了类似的赞赏。这本书上市之后，很多读者反馈一翻开它就停不下来，熬夜也想要把它看完，因为小说开篇的那个谜团实在是太震撼了。书里讲到，2027年，联合国太空军团在月球发现了一具人类的尸体，这具尸体被命名为查理。经过检测，查理死于5万年前。如果5万年前地球上存在一个高科技史前文明，他们既然都发达到了可以把人送上月球了，那么一定是一个遍布全球的高科技社会，他们肯定会留下大量的印记。但是考古学上却并没有相关的发现。另一种可能性是，查理并不来自地球，那么他只能够来自别的星球。而根据生物学界已经建立的原则和理论，不同的环境不可能进化出相同的生物，而查理在生理上他的的确确是一个人类。因此呢，如果说查理真的是来自别的星球的话，那么进化论这一整套已经被科学界接受的理论体系就会在瞬间崩塌。所以结论就是，查理不可能来自地球，同时他也不可能来自别的星球。查理不可能存在，可是他又确实存在。您看，星之继承者就是以这么一个极有震撼力的悬念为开篇，吸引读者跟小说中的科学家们一起踏上了探求查理尸体真相的科学之旅。于是乎，联合国太空军团组织了一支有史以来最为豪华的科研团队展开了研究，
包括全世界最顶尖的核子物理学家、电磁学家、天文学家、语言学家、古生物学家等等，一个穷尽了人类一切知识才能破解的终极谜团就此展开。这本书将科幻和推理进行融合，正是在这个谜团的解谜过程当中，作者霍根在讲故事的时候巧妙地借用了推理小说当中的逻辑流、新证推理、多重伪解答等手法。在探寻人类起源的问题上，不同专业的各路精英专家不断大胆地提出各种各样的科学假设，那么这些假设在争论的过程当中又被逐一推翻的过程，读得让人是热血沸腾，欲罢不能。比如说小说当中的这段推理过程就叫人拍案叫绝。科学家先是从查理的鼻腔长度比普通人类要长，推断出他生前生活在一个气候十分寒冷的环境中，因为在寒冷的环境中，只有鼻腔够长才有足够的时间来加热空气，使其不伤害肺部。接着科学家又从废料和有毒物质在血液和组织内的蓄积率估算出了查理的自然睡眠周期，又从这个自然睡眠周期推算出了那颗行星自然日的时长，最后甚至是推算出了那颗行星和它的恒星之间的平均距离，最终他们找到了查理所生活的星星。霍根将人类对宇宙的向往和人类与生俱来的拼搏乐观精神相提并论，大大的拓展了理解科学与宇宙的视野。霍根还主张人类应该摒弃种族歧视、国界纷争以及意识形态等等成见，描绘出一幅波澜壮阔的宇宙大时代的美好画卷。其实啊，咱们要说起来，这个《星之继承者》和2001太空漫游有着异曲同工之妙，二者的核心呢都是对于人类起源、人类从哪里来、将要往哪里去的终极思考。而相对于太空漫游结尾的空灵浩瀚，这本《星之继承者》的故事读到结局则让人热泪盈眶。在小说的最后，科学家们解开了谜团，五万年前的人类祖先为了生存而挣扎奋斗，殊死一搏，终于为族群的生存找到了新的家园。与其说这本小说是对于人类与生俱来的顽强生命意志的讴歌，不如说是对人类敢于选择更艰难的道路、勇于直面风暴、向逆境宣战的大无畏精神的礼赞。人类已经来到了21世纪，进入到了太空探索的新时代，正如书中所说，我们就应该冲向宇宙，领取属于我们的日月星辰。我们的字典里没有失败二字。今天我们能在恒星之间闯荡，明天我们就能在星系之间翱翔，在宇宙中能够阻止我们的力量绝不存在。读《星之继承者》能让我们从书中获得人类未来从事太空探索的勇气和力量，也能够让我们重新的认识我们自己，在这亿万星辰的指引之下找到自己前进的道路。好，感谢您收看本期节目，
我们下期再见。